哦，今仔日来即个位钓了也无偌好，但是有钓一尾大尾，算嘛袂歹啦。啊，即摆换刷咧来去一位136路呢边仔的插溪啊，哦。 这届风大雨吼，虽然咱落真大，但是落无济，所以讲水嘛无介济。不过钓一尾袂细尾，真久无钓着啊大尾啊！哎，算对社会嘛交代尔。哦，这倒手边。 倒手边头班国小，哦，河边国小，哦，看到哈，头班坑河边国小，好继续。倒手边等于台中市，哦，啊正手边啊，正手边讲两对，正手边要台中市，倒手边136个起跑点。 哦，这若迄困日啊，车就干那坐尔，头拢一个红灯的。你若有定咧走136的朋友哦，对这条路应该无就足熟悉的啦吼。 正手边这条要空风长，加一条岔溪啊！哦，这条岔溪啊，这岔溪啊，最近这几年唔知向头掉啥，几乎是无会摇着。 走过136的朋友哦，就敢若知影讲这136挑战性哦，敢若有挑战性尔，高难度的。哦，
较起啊，不是吼，比有诶比迄个三角鸡啊吼，这个位啊放较慢一撮啊。哦，这位地无不是用比这位啊。好，啊，过这位就再搁吹一个。 过来，这一个饲烤皮的哦，烤皮场，非洲鳄鱼繁殖场哦。来到这，过来就是空空，就是迄清凉寺富国清凉寺，哦，为这个围起，为这个围起，啊。条叉溪啊，足少人搭的。 条叉溪啊，地位在地啊，无真少人知吼。太平这个山区，所有的叉溪啊，我只有是走遍遍啊，走到袂走啊。山路若拄着只狗吼，你千万唔通惊，吼，爱若要甲你咬，就停落来，吼，停落来就走。 你若愈走，伊愈甲你咬。迄个狗眼看人低啊，狗眼看人低。啊，我这个位叫叉溪啊，哈，很不起眼的，很不起眼的哈。这种叉溪啊，当时啊拢有米大尾，我来顺看卖咧。哇！前一届来有看到头。 7、8尾大尾哦，这死狗啊，是来咧骗啥？啊，看我来做草啊无呀 ？OK 啦，记录到这哈，我来奋斗者，耶。